你早安。我上次看到您的一则推文哈，您的推文提到呢，方块字的士大夫他们的文字大部分都是翻译，跟五四新闻学一样，里面提到杨雄的作品其实是把上古巴蜀的历史翻译给中国人看，相当于李提摩太的泰西新史。苏东坡的诗词呢，是把中古巴蜀的音乐呢翻译给中国人听，相当于80年代的这个翻译片的配音员。那以汉字记录保存在蜀史的地位呢，跟李提摩太在西方史学的地位差不多。我看了您这则推文之后呢，就查了一下李提摩太的生平。原来是清末民初的时候，他翻译了一些西方著作，对中国社会的影响很大。其中这本《泰西新史》，它的作者其实是英国人，那个 Robert McKenzie， 那由李提摩太翻译，然后1895年，也就是光绪21年出版到中国，它内容讲的是19世纪欧美各国变法图强的历史，出版以后风行一时，印行了30000部，而且它还成为了戊戌变法的时候呢，光绪皇帝的主要参考书之一，所以这本书的地位啊，好像类似于80、80年代。这些中国民运分子看到那些海耶克的这种通向奴役之路的这种自由主义经济学一样，梁启超称赞这本那个《泰西新史》啊，是数百年以来欧美各国变法自强之机，西史中最佳之书也。但是这本书其实也只是翻译而已，而且原著呢在西方史学中的地位并不高，但是这本书显然对清末的这些自强派，包括孙中山这些革命派起了很大的作用，这种作用大约类似于洪秀全呢，他看到了基督教徒发给他的劝世良言一样。其实我以前读书的时候就觉得奇怪，为什么中国古典诗词里面呢，汉唐宋的代表人物，也就是司马相如、杨雄、李白、苏东坡这些都是巴蜀人，当然我后来知道，原来李白他其实是哈萨克或者是乌兹别克的移民的。而您推文中的说法改变了我以前对这其他几个人的看法，您可否跟我们详细阐述一下，到底古代巴蜀历史跟巴蜀音乐对方块字诗词产生的影响，是不是有点相当于近代西方或者是东洋的学术对中国的影响一样？换言之呢，即使是文学诗词啊，所谓中国挖地，其实也都是时人雅会啊，谈不上是自己的那个创造。李提摩太地位跟杨雄有一点不同，就是他是西方影响的上升期，而不是闭关期。杨雄是已经是闭关期的人，他就相当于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以后，或者朱元璋夺取政权以后，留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上海人或者是色目人。如果是在上升期像李提摩太来的话，他的政治地位就比较强硬。李提摩太当时其实是比较接近李鸿章的清国开明官僚的幕僚群的一部分，他虽然同时也是传教士，但是由于传教事业的障碍主要来自于清国的官绅结构，清国把这种官绅合作的结构当作清国能够低成本的统治各地方的关键所在，如果传教士进来，那么夺走了基础共同体的人民，那么统治成本就会急剧升高，所以他们采取的策略是跟英法等大国的世俗派，也就是闷声发大财派合作，洋人要掌通商之力，我们可以给他们通商之力，可以合作，我们多受一些关税，你们多做些生意就好的，但是不要让传教士进入内地，以免破坏大清国的稳定。太平天国运动就是一个明显证据，基督教在进入清国统治力量非常薄弱的粤桂山区的时候，本地的蛮族接触了基督教，利用基督教的组织形式和本地传统宗教的残余，比如说像杨秀清那套降神术，那就不是简单的装神弄鬼。你比如说你到今天的武汉的找一个教会去，同样装神弄鬼，别人不听你就等于放屁。别人为什么偏偏要听他呢？因为他那套降神术本质上就是粤桂高地居民传统宗教仪式一部分。就是早在基督教传入以前，当地的巫师，有的地方把它叫做师公，他们也是收学徒的，收了学徒，学徒长大学成以后就成为下代的巫师祭司。
在举行宗教仪式的时候是经常这么干的。当然有这样的原始宗教仪式也不止他们一族。杨秀清本人在参加拜上帝会的宗教政治运动以前，可能已经有了一定的做祭司的经验，然后参加他的高地居民、月桂居民，本来在他们自己出生的社会中也是习惯见这一套的，所以他们看出在军情危急的时候杨秀清拿出这套来，他们就觉得看的还是可信的，可能天父也真的是在通过他说话。因为我们小时候我们祖上信奉的巫师，他们的天神也是这样通过巫师说话的，于是他们就信了。如果没有这样的背景的话，可能杨秀清出来装神弄鬼 也没有办法听让别人服的。就是这样的蛮族和旧信仰和基督教信仰结合，产生出了太平天国运动，动摇清国统治。动摇清国统治，这是保守派儒家观念，比如说像倭人这样的汉化蒙古人所不懂的，但是李鸿章这样的懂点洋务的新派官僚和湘淮军将就是懂的。英国政府当中的主流派已经不是十六、十七世纪西班牙人和葡萄牙人的在乎宗教，主要在乎贸易利益。对于英国人，包括英国在印度的开明派种族来说，英国传教士往往不是一个，你不要以为像是马克思主义的反帝史学说那样，帝国主义和传教士一家，传教士是帝国主义的工具。帝国主义在乎的是贸易利益，增加国家的税入。传教士他妈跟对国家税入是毫无贡献的。而且如果传教士在本地引起骚乱，我们要注意，像太平天国这样骚乱不是清国独有的，在荷兰统治的印度尼西亚和英国统治的印度也有类似的现象。西方宗教传入本地，在本地产生出了一些结合了本地特色的异端教派，这些异端教派团结人民，导致了大规模的叛乱。而大规模叛乱动摇本地王公统治，而本地王公往往是英国和荷兰合作者，妨碍了大家闷声大发财，好好做买卖。英国公使是到过太平天国的统治区，发现太平天国封锁扬子江的政策严重的妨碍了从汉口到上海的贸易。而清国尽管并不信奉基督教，却比名义上信奉基督教异端的太平天国更愿意开放扬子江航道，于是就决定了英法支持曾国藩、李鸿章平定太平天国，在清国名义之下把扬子江流域交给湘军和淮军的基本政策。这个政策才是太平军失败的关键。当时上海口岸已经开放，走私贸易盛行，太平军方面和曾国藩、李鸿章方面都可以通过走私渠道买到大量的洋枪。后来李鸿章在他的给朝廷的报告中也写，太平越军全是洋枪，几千杆洋枪同时风靡，简直是势不可挡。如果欧洲人的势力保持中立的话，战局是没有希望的。只有英国政府确定了驻顺，也就是帮助清国政府，并派遣戈登将军来上海整顿上海的各路雇佣兵，这些雇佣兵当中有很多像是白启文一样已经带着欧洲的军事技术投奔了李世民，不是已经投奔了李秀成。以前李鸿章时也是没有希望的。李鸿章的法宝是什么？跟江泽民一样闷声发大财。我们搁置什么宗教背景这些东西，赫德爵士作为十九世纪的开明人士，他并不认为英国的国家利益是要帮助英国传教士传播基督教，而是要扩展英国的贸易利益，防止俄国、法国其他列强控制东方。因此当李鸿章和他的助手向洋人解释说，开放上海是可以，但如果开放内地可能爆发新的太平天国运动，这样的大乱使得上海和汉口的贸易都受到严重影响。当年文汉爵士考察太平军的时候已是见过这种局面的，而且英国人作为老资格的殖民者，在埃塞俄比亚、印度、东南亚各地都见过类似场面，他们不会天真的像今天的某些沦陷区基督教会一样，认为英美帝国主义天然就会支持所有自称基督教徒的人。所以他们认为李鸿章这一次并没有撒谎，目前的最重要的事情是稳定扬子江流域的局势，繁荣贸易，使英国人和清国人都能够赚钱，能够赚了钱以后社会局势都会趋于稳定，然后以后再徐图改良。因此他不接受传教士要求他们英法政府要求英法政府压迫清国开放内地传教的要求，要他们暂时满足于现状，
配合执行以贸易为主政策。因此在你提摩太这样，当然这样不太原教旨主义，作为原教旨主义，当然你的反应就是英国政府这样做是不对的，还可以说是我可以到另外一个地方传教，或者就是英国政府和清国政府都不保护我，说了内地不能传教，你如果到了内地传教的话，老内教是你自己事情，别指望清国政府给你伸冤，或者说是英法政府向到总理各国事务衙门去给你交涉，要求清国政府管你。但是还是有些，那就是著名的所谓的内地会，他们的原因就是我们就是去送死的，我们死了无怨无悔，为上帝的事也无怨无悔，我们去之前就明亮而且发誓说欧洲国家不管我们，清国政府不管我们，我们就是去死的，这就是原教旨主义态度。但李提摩太不是原教旨主义，他是基督教会内部向来都有自由偏自由派的各个派系和偏原教旨主义的各个派系，偏自由派的各个派系就主张迁就一些世俗统治者，我们首先要促使清国政府和影响清国政府的士大夫阶级开明化，在他们开明化以后，内地传教的限制会逐渐解除。因此他就经常跟清国的开明派官经常就是李鸿章集团里面混在一起，也比较着力于现在所谓的启蒙，就是把西方的各种知识传播给清国年轻一代士大夫，因为老一代已经没有办法了，年轻一代大佬还是开放的，多接触一些西洋知识以后，下一代清国政府可能会变得更加开明。顺便说一句，这也就是克林顿总统在江泽民时代所抱的希望。所以他就做了一些本来不是他本职工作，但是是符合他预定读者群，就是假定清国开明士大夫家府阶级年轻一代所需要的通俗历史读物。他并不是历史学家，也不想做历史学家，他是照现在说他是一个启蒙者，是一个介绍者，把他认为符合当前具体情况需要的各种西方材料草草的编撰下提供给他的读者。所以因为他比其他人更了解他所接触的清国社会，所以梁子超和而且真正读了这些书的人都觉得非常了不起，我们以前从来不知道这些，但是这些其实是欧洲各种历史读物剪刀加浆糊凑起来的，并不是欧洲历史著作经典。但是你如果让梁子超那时代的人去读欧洲历史经典的时候，他们可能读不懂的地方或者是理解错的地方很多，他们需要的就是通俗读物，历史上很多事情都是这样因此阳错造成的，所谓的淫书艳阅。所以他真的通过梁子超这一代起了很大的历史作用，尽管他的初衷并没有达到，清国并没有像李鸿章和江泽民随口许诺的将来会更好，而是由于引进了西洋势力而引起了相应的社会经济结构的变化，在清国内部引起了严重的冲突。换句话说，就是清国渐渐的 hold 不住两种极端势力，体现为戊戌变法和义和团两种极端势力。在李鸿章时代，变法派顶多到严复那个程度，所以他们还能 hold 得住，到康有为那种程度他就 hold 不住了， hold 不住结果是清国破裂，非但没有像他们希望那样变得更开明，反倒是帝国结构整体破裂，出现了他们最初打算防止的四分五裂军阀混战的状态。目前克林顿总统和今天的全球主义者肯定也是像李提摩太和赫德爵士一样不希望中国土崩瓦解，他们也是希望像当年清国逐渐开明化以后，中国共产党政权会逐渐开明化，大家能够好好和平演变一下，不要弄得四分五裂，大家兵戎相见谁都跑过。但是他们面临的历史局势和背后的博弈逻辑其实还是基本相似的，最后还是会出现大家谁都控制不了的局面。而杨雄呢，他是一个明太祖时代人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时代人，就是说秦始皇和汉武帝征服香港和上海，也就是征服巴蜀的努力已经获得了成功，在政治上讲他难以翻盘，而且他也需要在中国朝廷中有一个出路，所以像张骞一样要把对于香港独立时期是司空见惯的知识推销给中国皇帝，因为中国皇帝在中国皇帝看来，蜀人掌握的那些内亚和东南亚贸易路线，那就是张骞推销给汉武帝的。你看，
我们能够通西域，还能够通过西南夷通大夏，汉武帝果然中了心，这在政治上没有价值吗？那你就去通一通被匈奴控制西域以及被西南夷控制的 通向东南亚，通向印度道，你给我好好通一通，封赏是大大有的，封侯是大大有的，这就好像是香港和 就像是荣毅仁他们的上海资本家在中国共产党统治下能够高官厚禄，因为他们比谁都更懂国际贸易的事情。如果他们留在美国的话，也就是当跑到美国去可能只是个小老板，没有什么地位，如果留在中国那就是特权红色商人，地位要高得多了，如果留在清国是三行商人，比起到英国去做一个自由贸易小商人，地位虽然政治上的风险增加了，可能被皇帝砍头之类的，但是经济上无疑是要富裕多了。当然 这种事情就像是投奔奥斯曼皇帝的意大利水手一样，也是划得来的，至少在短期内是划得来的。张骞就是类似这样的人，他呢是商业冒险家这些人，杨雄呢则是司马相如那样的文人士大夫，他能够提供的就是文化方面产品，因为当时双方的语言还是不通的，汉国和秦国都竭力消灭那些现在还留在彝族地区，在魏晋时期还留在汉中的墓地当中的巴蜀文字，只允许推广他们自己的汉文。而杨雄作为一个像司马相如一样不甘寂寞，不愿意在本地过在野的日子，在司马相如老师在过在野的民间知识分子日子他是过下去的，但他不愿意，因为长安朝廷能够给他提供更好的利益，卓文君和卓王孙提供不了那么多，本地的土豪提供不了那么多，而文人就是要依靠恩主来供养的。他有一个法宝，那就是音韵学，汉赋名义上这个汉赋其实跟司马相如和汉赋主要是蜀人和楚人搞起来的。蜀楚两国当时虽然已经亡国，但是自己的特殊文化，我们都知道屈原九歌之类的，跟中原文化诗经之类的是差别非常大的。而汉赋主要是楚辞和楚歌的混合物，就是把山海经楚辞所记录的那个，山海经的地理位置是以蜀楚为中心的，而不是以中原为中心的，这跟其他古籍都不一样，它的神谱也是以名山为核心的，然后把他们的音韵学方面特长发扬出来，利用方块字数记文字简化音韵的弱点，他们可以提出发明出一个本质上是唱歌的抑扬顿挫的所谓汉赋。中国皇帝看到汉赋，那像是八十年代老干部听到港台流行歌曲，他们听不到也听不懂欧美流行歌曲，但是港台像罗大佑那些本质上是翻唱，或者干脆说就是剽窃，例如黄安唱歌曲其实是挑是有至少有一首吧是剽窃美国教堂音乐的，但是其实基本上没有人知道这些。这些翻唱的歌曲或者把香港粤语歌曲翻唱成为普通话，他们就能够听得懂，而且觉得比八个样板戏要好听得多了。政治上和经济上我们固然不能让步，权力和金钱固然不能让步，娱乐这件事情就像是老干部请的苏联名医和到美国和日本去进行医疗旅游一样，那还是享受方面还是要帝国主义的好。所以汉武帝和梁王这是当时主要的文学保护人，有大把大把钱来养文人给他们娱乐，顿时觉得司马相如他们和楚没他们楚国和楚国文人带这种新的歌曲好听死了，比我们原来听那些传统歌曲，我们在宗庙里听那些不痛不痒的歌曲好听得不得了，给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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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是文人没有政治上的威胁性，当然我们肯给钱的，给钱结果就是大家都来学呀，大家都喜欢好的待遇，于是最初起源于蜀楚的汉赋就变得在全帝国境内流行了。但是最出色的几个作家后来历史上在文学上留名久传，你查看他们的出身多半都有蜀楚的背景，也就是说还是香港人唱粤语歌曲最像样，内地人模仿的为了赶时髦戴瞎摸眼镜穿喇叭裤然后半通不通的唱粤语，还是唱的不怎么像，还是毕竟还是他们唱的像，他们的地位是有保障的。对于杨雄这样有一些政治野心，
他是自居于我要做一个跟孔子平起平坐的人，我写法言简直要模仿论语，但是我的背景不同，别人中国的文人可能瞧不起我们的文化背景，而我们传统的文化背景那些东西呢，又跟中国的文化相隔膜，双方相互瞧不起，双方的原教旨主义都相互瞧不起，坚持说对方什么也没有，其实对方都是有一些，但是他们不肯了解。像李鸿章时代顽固派士大夫坚持说英国人是野蛮人，而英国的原教旨基督徒也认为所有非基督徒都是野蛮人。像赫德爵士和梁启超这样的，和李鸿章这样的开明派自然中间也是两面之别。回到英国去，英国原教主义说他们英国人不是基督徒肯定是没有道德，你为什么要这样迁就他们，这样丧失原则你还配称为基督徒吗？英国的原教主义像蒙古人、倭人和湖南人王先谦之类，就说李鸿章是卖国贼，你要先生是汉奸，皇上你怎么不宰了他？他们就是在中间两头吃别人。杨雄他们当时处境也是这个样子的，他必须向中国读者证明巴蜀的文学和历史都是辉煌而伟大的，同时要向巴蜀社会证明中国人也不是纯粹的野蛮人和征服者，所以他要把巴蜀历史改写成为中国史书习惯的形式，让 中国人能够理解。由于后来在魏晋以后巴蜀文字逐渐失传了，所以他这样改写下来留下的文字就变成了上古巴蜀历史在汉文记录中的主要记录。但是我们要注意，这个主要记录是他根据中国读者的需要歪曲了产物。就像是假如西方文化突然灭绝了，你只能通过太息新史去这一本书去重建欧洲历史的话，那么你就要参照考古学记录，看到其中有很多歪曲的地方，尽可能把这歪曲的地方修复回去。有很多古老的文明，比如说玛雅文明之类的，都是只留下了为数极少的记录，你只能通过极少记录和考古文献去反过头去逆推。这些极少记录往往是比如说埃及古文能够得到破译，是因为有些希腊人翻译了极少数的埃及古代经典缘故。除了这些埃及古代经典，极少数埃及古代经典，希腊人和罗马人已经不知道法老时期的文明是怎样的，而近代的英国和法国就凭着极少数被希腊罗马人翻译过有希腊文本对照的文字重新破解埃及古文，才打开了埃及古代文明的世界。所以杨雄用中文写成历史书，就差不多像是桑伯良和英法学者在十九世纪看到一些极少数的翻译成为希腊文的埃及文献一样。通过这些文献，当然英法是费了很大力气去重建埃及文明，而中国是不愿意做任何努力去重建巴蜀文明，所以我们对今天对巴蜀古代文明的记录了解的远不如埃及古代文明那么多。但是两者就是说是跟埃及美索米亚和古代巴蜀的同源性是非常明显的。你看他们的面具，看他们的祭祀，即使不用文字也完全可以看出基本上是同一个系统。那些权杖就是摩西时代法老曾经用的权杖，殷周秦汉的皇帝和达官贵人从来不用那套黄金权杖系统。所以这就是历史并不是像是或包括考古学，考古学的客观性比历史要强多，都不是像是外行观众，外行观众大多数他们历史知识来自什么？来自于新闻媒体。新闻媒体是不是报道说以色列签那个加沙杰里克协定，杰里克这可是圣经上提到的古城的，明明细细来一些，再加上中小学教育就这些了。他们天真的以为只有像纳粹或者是苏联那样专制国家才会系统修改历史，我们民主国家交给我们的历史应该不没问题。他们不知道他们交给民主国家交给历史也是符合民主发明家需要的。例如保加利亚交给他们历史当中拜占庭所占的篇幅非常之少，跟拜占庭帝国实际统治奥斯曼统治保加利亚的时间是不相称的。其实保加利亚独立的时期还不如晋国从中国独立时期，保加利亚历史大部分都是拜占庭帝国历史，比起晋国受中华帝国统治的历史还要长多。但是主要是因为保加利亚民主发明已经成功，所以保加利亚的读者会有一种印象，就是保加利亚只是偶尔被拜占庭和奥斯曼征服，大多数时期是骄傲独立的蛮族。其实他们独立的时间还没有就沙陀王朝和晋文公的晋国加起来长。这恰好是民主发明家用意，
中国历史建国的目的是什么？其实总共就只有贞观之治、康乾之治、文景之治，那再加上东汉，总共加起来顶多五六个几十年的盛世，五六个几十年甚至加起来只有几百年的时间，断断续中国历史，会给中国教科书读者的形成一种印象，就是比如说像巴蜀这样独立了几千年被中国统治几百年的地方，他会得出一个印象，就是中国自古以来都是一个统一帝国，只是在王朝更替期偶尔几十年分裂一下。其实分裂时期，比如说在巴蜀和吴越，都是分裂时期比独立时期，比分裂时期比统一时期要长多的。但是本地的读者大多数只受中小学教育和媒体影响，就会得出相反的印象。保加利亚人的情况恰好相反，他明明是统一的时期比分裂时期多，但是读者得出的印象就是我们独立时期占压的多数，是偶尔被拜占庭帝国和奥斯曼帝国征服。这就是民族发明家制造历史体系的用处，它不像是纳粹和苏联那样赤裸裸的修改事实，但是它可以通过详细记载本国独立时期和有利于本国独立时期历史，忽略记载和很少记载本国被征服时期和那些有利于邻国，比如说有利于罗马尼亚和希腊，希腊人从来不会忘记我们的伟大事业，布加勒斯特的是黎元洪都督起义的希腊民国独立的日子，你们凭什么做罗马尼亚人？你们爷爷还说你们是希腊民国的大都督呢？这些历史要做，要像是中国和朝鲜争夺高古帝王国一样争夺一番，但这都是上层学者的事情，普通人根本就不知道。希腊的小学生照样要学习布加勒斯特武昌起义光荣历史，但是也不去认真想想为什么布加勒斯特现在归罗马尼亚了。罗马尼亚人的一本正经说，这些人，这些自称为希腊民国大都督和统帅的人，其实都是罗马尼亚民族英雄。他们说谎了没有？当年就是发生了布加勒斯特起义，他们打跑了土耳其人，但是那些人是希腊人还是罗马尼亚，这全看你怎么解释。就像你把哥修斯哥解释成波兰民族英雄还是美国民族英雄一样，随便怎么解释都可以符合相应体系。就是用这种方式，现代民族国家的根基才能稳定。这就是历史跟政治的密切关系。你要说纯粹客观的研究，只针对极小项目，纯粹客观，完全跟民族国家没有关系的历史研究，当然是有的。但是公众这些不感兴趣，公众凭什么要感兴趣？对于一个什么什么什么瓜纳尔卡达尔发掘了一些考古文物，然后用一些有些学者用我们听不懂的碳十四什么什么这个那个测出什么发魂，又挖出了什么这个那个，他们解释出来的结果就好像全都一样嘛，好像也就是我不认识什么什么地方，古代很久很久以前，有些人造了一些这个，造了一些那个，好吧，你们做得很好，我们表示很佩服，但是跟我有什么关系？我们确实是没有必要去了解这些东西的呀。我们了解那点历史知识，我们为什么了解？就是因为中小学教师让我们非要了解不可。中小学教师让我们了解，比如说让我们了解诺曼底公爵是英国国王，而不是法国的地方史。如果教科书没有让我们这样了解的话，我们根本就不会费心去了解这些的。为什么布列塔尼人算英国人，而诺曼底人就不算英国人？这些他们也不会认真懂。小学课本教给他们一些东西，他们到他们长大的时候，大人们就只剩下一些故事，什么亨利四世，这些故事跟类似《三国演义》那小说混合在一起。例如亨利四世和胡斯塔夫爵士在一起玩，这到底是历史还是小说？其实英国也是分不清楚的。就像是日本人和中国人经常不知道《三国演义》和《三国志》之间区别在哪里呢？这就是民族国家历史教育的目的。如果没有这些中小学历史教育和媒体的基本框架也是中小学历史教育提供的，知道这些框架的话，你们的认知结果不会是这样的。你们不会认为英国人跟法国有很大差别，布列塔尼人跟威尔士人这都是英国人，而诺曼底人和布列塔尼人却不是。你不会相信威尔士人和布列塔尼人其实是一家，跟其他的丹麦人和萨克辛后裔的英国人不是一家。这些事情你知道有什么用处？极少数威尔士民族主义者知道他们企图发明民族，英国人给他们地方自治充分权利，但是也只有25%的威尔士人愿意复兴威尔士语。爱尔兰虽然已经独立以后愿意使用英语的人来远远超过愿意使用爱尔兰凯尔特语人。这就是民族国家教育历史语言之间的互动关系。在帝国，也就是媒体通常称的是各种专制国家，由于国家体制的不稳定，
所以政权不会像是英国那样很放心，你们爱发明就发明，发明好了以后老子给你成立个地方议会，你们自己解决。或者像印度人一样，好，你们发明，你们一定要说卡拉克邦或者其他邦是一个很大的独立民族，很好，你们发明吧，发明成功以后我们给你成立一个单独的邦，发明不成功你们就继续当北方邦、中央邦或其他大邦的一部分好了。他们的政治体制比较灵活，比较容得下，所以就除了克什米亚这种事情、巴基斯坦的问题、敏感问题、国家安全的敏感问题以外，我们也要注意民主国家照样有国家安全问题，只不过因为民主国家的统战功能和内部的开放性，它的弹性比较大，国安问题大大减少了，因此它的统治成本相对就比较低。而专制国家，通俗说的专制国家统治成本高，因为到处都是国安问题，任何事情都可以成为国安问题，结果统治成本就不得不高，统治成本最后都是羊毛出在羊身上，落在人民头上，因此人民只觉得自己哎，贪官污吏很害，我们为什么过得这么惨，却搞不清楚这个原因。因为维持你们的帝国结构本身就需要更高的统治成本，要你不要帝国，但是根据你中小学教育形成的观念，你又觉得受不了，好，于是事情就只能一面抱怨一样勉勉强强的活下去了。帝国有帝国历史建构，这个历史建构就跟西方的 民主建构不一样，你不能说是在德国你随便发明一个西里西亚民主好像没多少人理，发明威尔士民主或就有点成功，发明苏格兰民主好像基本上已经成功，都可以随便去搞，稍微发掘一下古代广西江西或者是巴蜀的古代文字记录，立刻就犯了忌，首先就把它封存起来，打入冷宫，永不叙用。一般来说这样的威胁足够使为数极少，而且很在乎，根本不是像是自我吹嘘啊呀大公无私，而是非常在乎自己地位和利益的知识分子乖乖的听话的，就用这种方式相应的历史叙事。当然这就是软性的政治，相对于明火阻挡的战争和资源争夺，就是软性的政治，它的目的性都是非常明显的，都是要归到政治的基本部，就是资源的争夺方面。西方民主国家的民主满足于软性的资源争夺，只要控制了功利校这片社会主流稳定，那么相反的跟我们主流民主发明相反的民主发明，像威尔士西里西亚之类的处在弱势地位，你们可以充分享受人权保障，但是我们相信你们成不了的气候，我们可以利用民主的统战功能使之不害怕，在专制国家就要斩草除根。但是反而因为这样，越是因为这样，民主发明的政治潜收益和政治破坏就越大，反而更容易刺激民主发明。例如像乌克兰这种情况，如果乌克兰住在英国或者美国的话，他们完全可以搞好他们的地方自治加文化民主发明，而不至于引起政治上冲突。而就是因为引起了政治上冲突，本来没有仇的人渐渐有了仇，而且仇越搞越大，真正的民主发明就反而站住了脚跟。这就是民主发明自动演化的博弈逻辑，它是不受任何一方主观意志的控制的，是等于说是受，至少是受近代以来几百年时间长期历史博弈展开这个逻辑自身推动而不断发展的，导致新的民主发明在旧式的帝国和邦国统治地区不断诞生，相互竞争，成功的民主发明挤掉失败的民主发明，最后达到一个基本稳定的博弈局面。像蜀文字、杠文字或诸如此类的东西，其实就跟乌克兰的方言诗歌，乌克兰的方言诗歌你至少从量的角度来讲其实并不是很多，也跟俄罗斯乌克兰其实就是你跟俄罗斯语差别其实就是在这个字母 I 上面，所以双方的文字大体都是能听得懂的，这个差别比蜀语和粤语差别要大多。它能够产生什么样的结果，其实主要是靠民主发明家进行市场开发结果，而民主发明家吃饱撑的去找去做方面开发，冒很大风险也得不到利益，那当然是不可能的。所以愿意去开发的人必定是有相当大的利益结构，相当大的既得利益，或者说是至少可以假定在建国以后能够得到很大的建国红利，所以才会有人去做。所以这就涉及到利益集团和获益集团的问题，文化语言和历史这些东西最终都要依托在这些获益集团或者受害集团政治博弈当中，随之相互起落。而语言文字的民主发明跟政治上的民主发明彼此之间是不成比例的。例如爱尔兰人凯尔特语之所以起不来，恰好就是因为英国是以开明政策，你们要读那么就去公民投票，读了就读了吧，既然读起来这么容易的话，
所以大多数人都不愿意放弃，根深蒂固而且好处很大的英语。而使用民族发明家发明出来那个材料很少，像凯末尔的土耳其语和以色列的希伯来语一样，现代材料很少，要用这种语言进入近代生活的成本要提高很多。但是以色列要独立起来肯定没有那么容易，它障碍很多，内部的障碍，各种不同派系的德语系和英语系犹太人都喜欢这样斗争，外部的压力，各种大家都很清楚的战争和恐慌非常多，所以他必须不惜一切代价。所以伊迪西语和其实大多数以色列人使用英语和德语都被废弃，他硬着头皮都去学希伯来语。如果以色列独立像爱尔兰一样轻松愉快的话，以色列保不定是一个德语国家或者是波兰语国家。反过来说，如果台湾像乌拉圭一样或者新加坡一样，中国是马来西亚或者阿根廷，大军阀打小军阀，老子打不赢，读了就读了吧，我也是军阀，你也是军阀。乌拉圭东岸共和国也可以是阿根廷的一个省还是独立共和国，老子承认是事实。那么乌拉圭东岸共和国和阿根廷都是使用西班牙语国家，他们都是西班牙语掌权统治印第安人，精英阶级谁也不愿意反过头去学印第安语，把自己西班牙语废掉。但是假如阿根廷是苏联统治的，乌拉圭共和国被种族屠杀了好几次以后勉勉强独立出来，他们肯定会极端恐惧西班牙苏讲西班牙语的苏维埃政委卷土重来，一定要斩断有可能使我们重新归回归阿根廷的所有线索，即使西班牙也不能用啊。乌拉圭古代是印第安人居住的，我们一定要把印第安语发明出来，证明我们跟阿根廷人一点都没有共同之处。所以如果中国是马来西亚的话，台湾估计将来永远都是华语国家，但是因为中国是共产党国家的话那就不一定。在台湾受到极大威胁，但这个威胁又不足以致命的情况之下，很可能就当然就会索性把华语给废掉了，因为只有干脆废掉华语才能够低成本的杜绝各种像苍蝇一样讨论华人的 各种渗透活动，语言隔离以后各种成本都可以减轻很多。只要斗争的烈度控制在达不到亡国的程度，但是却让你随时感到有亡国威胁这种程度的话，就人性的本逻辑来讲的话，这种局面是不可避免的会发生的。这也就是说中国政策实际上像是一个医生给细菌使用不足量的断代续抗生素一样，反而培养出抗药性。如果你是有绝对优势的力量，真能够斩草除根，问题其实可以解决的。或者你干脆就没有力量也没有以往，你就随他去了。法语台湾的法语和乌拉圭达的西班牙语统治就其实动摇不了的，又有威胁，这个威胁又不足以致命，那就实际上乌克兰这种情况了。乌克兰语本来跟俄语差别极小极小，俄国人包括反对任何帝国的最谦逊自由主义者和异议知识分子异议文人，都像布罗斯基、索尔仁尼琴这种人都觉得乌克兰算不算民族成问题事情。但是甚至乌克兰的俄语人口都要放弃讲俄语，因为讲了俄语后普京就要来保护我们，一定要把在字母 I 上面做文章，就像是东方教会和西方教会要在和圣子这一句话上面做文章一样，其目的就是小色放大，一定要保证我们的分裂，因为分裂已经跟既得利益和国家安全挂钩了。人类从人类本性考虑的话其实就是这个样子，如果你强的专制的不够，侵略的不够的话，那你还不如干脆不要侵略，要么你非要侵略非要专制的话，那你至少要资源管够，一次性的斩草除根，两者都做不到，半上不下了，那就是最危险的局面。而现在的中国和俄罗斯都处在这样最危险的局面。但是由于历史过去的继承性，你就算是明明知道这一点，也没有任何领导人或统治者能够根据自己理论上得出的结论随随便便去做事的，光绪皇帝、慈禧太后、李鸿章全都做不到，他们只能做细节上的阴袭，所以该发生的事情归根结底都还是免不了发生。好，非常谢谢阿姨。那今天还有另外一个问题想请教你，就是哦。就是关于那个俄国啊，俄罗斯它其实在波罗的海沿岸有一块飞地，就是加里宁格勒。加里宁格勒这个地方呢，它夹在波兰跟立陶宛的中间啊，原来叫柯尼斯堡。这个城堡其实是条顿骑士团所建，换言之，它其实是普鲁士人的龙兴之地，一直是德国东普鲁士的一部分。
直到二战结束以后啊，根据波茨坦协定，东普鲁士的三分之一的面积呢划归给了苏联，其余部分划归给波兰，那苏联就把这块地方呢改那个也就是克里斯堡改名叫做加里宁格勒，原来克里斯堡呢其实一直是德国人的文化中心之一啊，曾经出过那个著名的哲学家康德啊，那按照我们那个中国外交家顾维钧他的逻辑啊，这里等于就是孔圣人诞生之地啊，如果那个按照中国的这种那个历史叙述的话，那现在康德呢应该就是俄罗斯的哲学家了啊，但是这里经过前苏联的人口清洗啊，大多数已经是俄语人口了啊，同样的问题也存在顿巴斯啊，还有那个德涅斯特东岸地区哦。我感觉这些地方的那个俄语的人口啊，仿佛就像新疆建设兵团里面的汉语人口一样。如果帝国不管他们呢，他们一定会在其他的族裔的压力之下逃亡。但是如果帝国管到底嘛，不管像是新疆啊、顿巴斯啊，还是那个德涅斯特这东岸这些地方，就是帝国永无止境的麻烦。如果是大英帝国的话，肯定就会放弃统治这种啊成本太高的地方。但是为什么俄罗斯帝国哈，他们在经过了这么长期的教训之后，也就无法做出同样的一个决断呢？加里宁格勒对于俄罗斯有个特殊意义，就是在波罗的海三国独立以后，俄罗斯边界一推到圣彼得堡郊区以后，它是一个威胁波兰和立陶宛的前沿阵地。对于导弹发射来说的话，它可以把导弹发射射程向前移几千里，这是相当重要的事情。特别是对于日渐退化的俄罗斯导弹系统来说的话，阵地往前一点往后一点，那打击范围相差很远。俄罗斯主要是能够威胁东欧洲，而不是威胁美国。欧洲在美国的保护之下，容易自身没有武力，容易产生对俄罗斯的绥靖主义，而绥靖主义就跟欧洲国家在俄罗斯的投资利益结合在一起，使得欧洲政坛上可以存在一股亲俄派势力。俄罗斯可以官方外交和国民外交并行，例如普京可以支持像当年苏联共产党支持欧洲的极左派政党一样，普京可以用他的情报机构去支持欧洲的另类极右派政党，在欧洲政坛形成一股亲俄势力，妨碍至少利用北约那种威尔逊式集体决策系统的缓慢，协商程序缓慢冗长，在西方集团内部至少是能够阻挠拖延防不利于俄罗斯决议形成，而这种力量对于人口虽然少，但在俄罗斯帝国经济界中永远占据重要地位的圣彼得堡集团和俄罗斯欧洲人派集团来说是极其重要的。说白了，说赤裸裸一点，圣彼得堡统治俄罗斯凭什么？就凭你是欧洲人和俄罗斯人之间的中间人，是技术输入的一个关键渠道。对于大多数俄罗斯人来说的话，俄罗斯帝国也是个无奈的存在。没有俄罗斯帝国，俄罗斯瓦解成为一些东欧小国，就欧洲人就不会把你放在眼里。欧洲人哪里需要摩尔多瓦公国？摩尔多瓦公国和瓦拉基亚公国成不成立一个罗马尼亚，跟欧洲人有什么关系？解体以后，俄罗斯就会变成这样。只有统一的俄罗斯，用欧洲技术武装人口众多的东方居民，才能进军拿破仑的巴黎，给欧洲国家留下深刻的印象，给俄罗斯人家大国地位。他为了大国地位不得不忍受很多，不愿意接受俄罗斯帝国解体。在社会上内部，他们知道他们是内部殖民主义的受害者。俄罗斯帝国永远是有最了解西方文化基础的批人统治，他们在帝国内部像是英印帝国统治下的印度人一样，永远是受压迫者。可是正是由于这个阶级存在，他们在西方面才有面子，因为他们又必须忍受这个阶级。相反，圣彼得堡的统治阶级就也非常清楚自己地位近似而已，如果把握不住这个地位，那么他们跟沙皇尼古拉一个下场，很快就会被淘汰，遭到极其残酷下场。下层人士一旦看到你们用处已经没有了，就只记得我们过去受到的压迫，会非常残忍的消灭你们和你们所在的阶级，就像1917年和1918年所发生的事情一样。普京的圣彼得堡集团对相对于其他集团的优势，归根结底也是通过这一点获得的，所以他无论如何都要尽可能沾住欧洲一点点光。所以哥尼斯堡
搞经济特区引进外资总是不成功。为什么？因为哥尼斯堡的实际地位是给苏联提，是给后苏联的俄罗斯帝国提供一个可以威胁欧洲的军事基地，而普京对欧洲能够施加的影响其实就是三块搞出来的。三块当中有一块其实是象征性的不停用，就是极右派政党这一块，他们被建制排斥，虽然有一定的关系，但是其实并不能够影响决策。能够影响决策是两块，欧洲跟俄罗斯经济合作，欧洲德国意大利之类的在俄罗斯的投资和技术输出，这是双方都能获利的。一块就是欧洲解除武装，欧洲对俄罗斯战争威胁的恐惧。如果这两块中间掉了其中一块，俄国对欧洲就会毫无发言权了。所以哥尼斯堡地方虽小，经济上虽然破败，苏联留下的国营工业体系基本瓦解以后，本地人没有什么就业机会，大都市失业变成了浪人甚至黑帮，勉强搞起来一些旅游业和欧洲游客这个投资呢，又吸引了大量塔吉克人和中亚人来打工。这些待遇在于对于照中国话说，就是国有企业下岗子弟来说，宁可你失业就已经也不去干，但是对于塔吉克人来说，这个待遇够好了，我们赶紧来。所以哥尼斯堡现在的居民就是1945年以后，俄罗斯从苏联帝国各部分四面八方像开垦哈萨克斯坦处女地一样四面八方抽掉了人员，五湖四海的组成。然后就是后苏联时代解体以后从中亚来的打工人，这两者跟哥尼斯堡主要的政治用途就是为数很少军人技术人员，这样后勤人员加起来的话也不过万把人，只在哥尼斯堡地区人口极小部分的苏联军事打击力量是基本隔离，基本上不发生任何联系，两个社会完全隔离。德国人当中，就是说从东部被驱逐德国人当中还有一部分，有比如说普鲁士国王三世的历史记忆，他们往往会给哥尼斯堡带来一点旅游收入，但是因为德国是战败国的缘故，德国人从来没有认真提过要收复哥尼斯堡，倒是波兰人没有历史负担，而且又是冷战以后德国都在拼命裁减军备，而波兰却在疯狂扩张坦克部队。现在波兰是北约除美国以外的第二大坦克强国，他进口了很多美国坦克，但是原有的苏联坦克也没有完全淘汰，拥有除俄罗斯以外欧洲最大的坦克部队。对于他来说，哥尼斯堡的苏联军队存在有如芒刺在背，他随时都想找历史上借口把苏联人赶出去，交给别人交给谁倒是没有什么关系，当然交给波兰理由也是有的。古老的普鲁士公国曾经是波兰王国的藩属国，按照西藏是蒙古帝国藩属国的逻辑法，当然也可以说是波兰自古以来的领土。所以苏联人滚出去以后，有波兰人来接管哥尼斯堡，对于波兰这个军事强国来说的话，应该是一个非常合理的选择。所以他们现在就在做这方面的吹嘘。对于破败的俄罗斯残余人口和一心想打工挣更多钱的塔吉克人口来讲的话，其实他们都不会没有力量对本地的政局和国际政局进行任何干预。对于他们的经济利益来讲的话，被欧盟吞并反而有好处。首先是失业就已经大大涨了一批，对于像八旗子弟一样行将灭亡的俄罗斯国企残余人口来讲，多了这些失业就已经显然是好事。对于塔吉克打工人口一样，打工工资急剧增长，他们肯定是巴不得的。真正的障碍就只有那个俄罗斯军事基地了。这个军事基地在俄罗斯帝国倒台以后，当然是无法维持。所以啊，波兰人一向是敢干政治上不干不正确的事情，例如全世界也只有波兰敢跟以色列对着干，他可以颁布法律，完全无视欧盟对自由民主言论自由的保护，根本禁止任何人向波兰的下一代提及波兰人在二战时期也杀过犹太的这件事情。以色列人对此极其愤慨，而以色列人搞不定的国家实在是很少有几个，而波兰人肆无忌惮说老子就非干不可。波兰的野心就是要做俄罗斯帝国瓦解以后的俄罗斯帝国瓦解西欧国家萎靡不振以后的东欧霸权国家，他不接受欧盟那套后民主主义的政治逻辑，因此跟欧盟不断起冲突。尽管波兰的国力远不如德国，因为他政治上决心非常坚定，所以他在政治上发挥的作用反而经常压在德国头上。哥尼斯堡问题其实连同整个乌克兰战争都是波兰不断把自己政治意志强加于德国，利用美国和老欧洲之间的分歧去试图重新树立第二共和国的大波兰霸权的企图。
由于俄罗斯这个主要敌人的分裂和消失，北约将来很可能像联合国一样日趋瘫痪。像最近土耳其敲诈芬兰和瑞典，你们要加入北约就要经过我同意哦，要不要把库尔德人通通赶出去？你们不是宣布说你们是最自由民主的国家，美国人都认为是恐怖组织库尔德人，你们都说了没有关系，但你们现在要加入北约了，可不可以不给我一点好处？我是不干的了。这就说明土耳其帝国，土耳其像是1848年的普鲁士奥地利一样，它有一部分属于德意志联邦，但又有一部分不属于德意志联邦。奥地利有它的匈牙利和意大利领地，普鲁士有它的波兰和斯拉夫领地。土耳其也是这样，它在北约，它既是北约一部分，但在北约以外，从埃塞俄比亚直到哈萨克、乌兹别克、阿富汗，它有它自己的一个小帝国。它跟没有这些帝国的其他欧洲国家的利益有极大的差别，这个利益冲突就像是普鲁士王国和奥地利帝国跟只在德意志联邦内部 才有利益的萨克森王国之间冲突一样，足以导致联邦意识程序的日趋瘫痪。在这种情况下，敢于组织地区性联盟的，像波兰，他可以理直气壮的在北约和欧盟的框架之内另外组织自己的东欧集团的，自己来充当盟主，是可以制造既成事实，迫使，因为这样的联盟对美国没有威胁，美国可以默许，而欧洲国家他没有办法，导致欧盟自身的神圣罗马帝国化，北约的联合国化，渐渐的这些机构仍然存在，而且仍然神圣光荣，大家都想加入，但是决策却变得非常缓慢，渐渐的不能胜任很多主要政治任务，主要的政治工作和政治决策渐渐的移动到那些比较小而灵活，但是更接近于传统联盟而不是集体安全体系的小国集团上面。土耳其和波兰都会建立类似这样的小国集团。哥尼斯堡由于自己地理上的关系，以及由于波兰装甲部队现在确实是只要俄罗斯帝国倒台，那就在欧洲大陆是没有敌手的，所以波兰人如果要在哥尼斯堡建立既成事实的话，德国俄国都是拿他没办法的。那我们现在对于那个未来的欧洲，可能在东欧这些地方，波兰，的那个崛起哦，似乎是多了一分信心的。好，那剩下一点点时间哦，刚好是顺便想请教您关于一些医学圈的那个朋友哦，他们所提交的一些那个什么想请您那个回答一些问答的题目在这里啊，简要的。顺便请教一下您，就是呢，他这个问题是关于那个明朝的那个秩序来源，就是说蒙古人入主中原，建立元朝，然后迅速的费拉化解体，才诞生了明朝。您常常提到过，东亚的秩序输入基本都是来自于内亚，那么明朝建立的秩序来源是哪里呢？同时明朝的改革开放其实是起源于那个隆庆开关。这个导致了西班牙在美洲取得了大量银元哦，通过吕宋岛等地的转口贸易流入到民国的体内，然后换取了民国的瓷器跟丝绸这些产品。那民国呢，由此就得到了大量的白银顺差，让张居正可以推行一条鞭法，也是后来那个万历三大征万历三大征的财政来源。但是17世纪初啊，因为30年战争跟德川幕府的那个闭关政策哦，西班牙跟日本的白银流入减少之后呢，明朝就面临着白银紧缩的状况。那帝国又因为东北方的战事的需求呢，不断的收刮白银，使民间的那个银铜比价呢越来越高。那当时百姓纳税的时候呢，把银铜以铜钱转换成白银的负担就更重，所以实际税率就不断螺旋上升。所以想请教您的是哦，刚才提到就是明朝的秩序来源好像不是来自于西亚，能不能说明是来自于哪里？那如果哈、第二个就是当时的明朝呢，在面临这个万历当时这个一条鞭法以后的这个财政状况，如果他坚守朱元璋的主治，根本不考虑任何的改革开放的话，或者就像今天的习近平一样，他想要重回到朱元璋那种类似于红色高棉的那个内循环小农经济，是不是反而有可能延长王朝的寿命呢？就是明朝秩序来，明朝其实是一个类似毛泽东政权的存在。毛泽东是什么？他依靠苏联的底盘，这样他从各路军阀里面收集那些看不顺眼苏联，只有依靠毛泽东才能够多多少少减轻苏联干部党压迫的这些杂臭集团，维持一个不稳定的平衡。他以此这个平衡就维持不住。朱元璋的基本班底分为三个部分，
一是摩尼教地下宗教的部分，就是张无忌金庸小说里面张无忌波斯总教，他看到波斯总教代表的，就像毛泽东看到昆仑山上下来的神仙斯大林代表派代表的一样，快来整顿整顿我们摩尼教。弥勒白莲花开，弥勒佛出世，其实就是弥赛亚，西亚的弥赛亚在东亚的一个瓦房涅槃版。他的基层组织当然像是孙子天师道一样，是教徒之间的组织，但是教徒的组织相对于掌握的比较先进武器的蒙古人和拥有封建传统的东南亚土司酋长来说的话，战斗力不是很强，所以经常被地主次大户阶级污蔑，觉得他们很无产阶级，因为宗教总是比较接近于无产阶级，宗教是最能团结下层的力量。相对于自高自大觉得自己有几个钱有点文化就了不起的地主四大阶级来讲的话，他们是瞧不起底层人民的，而宗教却愿意收容那些底层人民。所以朱元璋的开始跟刘伯温和那些吴越文人四大阶级之间的关系极其紧张。吴越文人四大阶级认为张士诚的权是正统的权，朱元璋算是无产阶级革命家，你虽然打进了苏州城打败了张士诚，老子还是不认你。朱元璋呢，只有他们搞土地改革就摧毁他们政治势力，当然也杀一大波人。刘伯温收到朱元璋送来的刀剑，就是说是你要么做我的官，要么杀了你。朱元璋是干得出来的，他是有不为军用力的。刘伯温还是胆小，就是他还是做朱元璋的官。这一点就是暴露出吴越四大夫跟朱元璋之间是有这强烈的阶级矛盾。这是他的军事底盘，但是这个军事底盘是不够用的。他如果只有这个军事底盘的话，他最终会像是孙恩他们一样失败的。但是还有另外两个地盘，第二个地盘是最主要的，蒙古内亚五十地盘，比如说徐州三卫啊，王保保收编的士兵啊，诸如此类东西，他把这些士兵大量的收编到他自己手下，构成他的军事地盘。第三个地盘就是东南亚各酋长国，他们的封建武士，他们在蒙古帝国统治下，多多少少也在蒙古封建体系中间得到或多或少得到一些附庸地位。在元末天下大乱的时候，什么苗军这些东西都通通冒出来了，通通像苏州这样的富裕地区进军，准备在最富裕地方分一些词。比如说名将南域，就是典型的湘西蛮族。南这个词到现在读的如果知道的话是谁，电影金庸改编电影沧海一声笑，那里面是谁？苗女南凤凰。南是百越大姓，湘粤当中姓南的酋长是很多的，南域这个家还是可以查出来的。他们这一家在元末明初的时候还就在湘西住，南域这一家迁到南京去以后就跟原来的本家隔离了，但是他还有湘西酋长国和封建武士英勇善战的特征，所以能够在朱元璋统治下立下大功。朱元璋的卫所当中也有很大一部分是东南亚原有的各酋长国组成的，就这三部分。你可以看这三部分像毛泽东的班底一样，他们彼此之间没有历史联系，是各种游兵善人，属于内亚那一部分基本上是蒙古人带进来，但是或者在政治上叛变的蒙古人，或者被蒙古人丢下了无主，在各个可能成功的军阀当中选择了一个待遇给他们待遇最好的，就投奔朱元璋。他跟朱元璋集团只有利益关系，东南亚集团当然也就是这个样子。他收集起来这个集团，除了共同把这个分红的希望寄托在朱元璋成功之上以外，没有历史上的联系。然后成功以后，他又组织了一个像刘伯温这样的儒家士大夫，大部分来自于吴越官僚集团。而官僚集团像是毛泽东手下的资产阶级文人一样，对于苏联老干部集团才有刻骨的阶级仇恨。他们早在朱元璋还没有打败张士诚的时候，听到张士诚要消灭小明王刘福通的时候，内部就发生分裂。出身模拟教系统的武将像苏联老干部彭德怀一样，觉得非要出兵援助不可，而刘伯温和广大的资产阶级文人高兴得不得了，生怕张士诚不能够及时消灭万恶的邪教头子，就像是中国内部的毛泽东时代的知识分子一听到中枢决裂就开心的兴高采烈，挥舞着自己拳头说干得好干得好。在江泽民时代听说苏联倒台，俄罗斯快要倒台了，尽管不符合中华人民共和国外交利益，还是一面拿着中华人民共和国俸禄，一面兴高采烈的拍手庆祝，好像他们自己是美国人一样。说到算美国人克林顿封战中国驻南斯拉夫大使馆的时候，美国人都没有这些中国体制内自由派那么开心。刘伯温他们在朱元璋面前内部地位就是这样的。要知道小明王可是朱元璋的恩主啊，
就像是苏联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恩主一样。但是儒家士大夫就希望你们这恩主快点倒台，事实证明你们走邪教路线行不通的，赶紧把政权交给我们儒家士大夫，只有我们儒家士大夫，我们冒辟疆主义者才是任何企图统治郡县的中华帝国唯一能够胜利的阶级。你们走歪门邪道是走不远的，看看看看看看，小明王就灭亡了，对不对？小明王灭亡不完全是因为邪教必然灭亡，苏联必然灭亡，共产主义必然灭亡，有很大一部分是因为朱元璋个人的野心。像江泽民同志和邓小平都觉得，我们虽然是苏联还在共产主义，但是苏联咄咄逼人，让美国收拾他一下，是不是比较对我们也是有一定好处的？没想到美国收拾太彻底，他整个垮下去，他们又顿时觉得，哎呀，没有俄罗斯的话，美国也太咄咄逼人了，没有掌握好平衡，但是也没办法。朱元璋他就是这样，朱元璋下的文人学士就是一心想把他们整死的，整死了以后，邓小平同志没有靠山，江泽民同志没有靠山，那么难道不服是只能听我们士大夫阶级乖乖指导，做我们士大夫阶级傀儡吗？这当然是他们的预算。朱元璋表示，丢他妈，你以为我这么好欺负吗？我剩下这点枪杆子收拾你们还是足够的，看我杀给你们看。于是他就狠狠地杀了一大批，杀的至少是比满洲帝国征服要多多。但是后代的中华民族发明家，由于把中华民族和汉族绑定的比较死的缘故，一般都给读者留下个印象，好像满洲人其实最喜欢搞文字狱。其实满洲人虽然也搞文字狱，但是比朱元璋来说的话，应该算是开明人士多。但是很少，一般读者都不大清楚这个事情。好像朱元璋给人的印象里就是杀功臣，文字狱杀的两人，大家都好像觉得没什么重要意义了。这也是历史发明学的一个例证，就是说是你不用直接说谎，你只需要通过巧妙的读书才给人留下一种丧失比例感印象，那就足以达到操纵读者的相应的政治效果了。儒家士大夫在朱元璋时代没有成功，但是在建文皇帝的时候成功了。然后朱元璋留下的各种军事集团自然而然就像是被排挤老干部一样，说这是怎么搞的？你们江泽民同志，你有没有搞错？你知道吗？你信任都是什么人？你信任都是当年蒋介石当权的时候在吴越什么地下党之类的，这些地下党到底是忠于汪精卫还是忠于蒋介石还是忠于我们共产党？这本来就是很成问题的事情。老说在我们这些坚贞不屈在延安吃窝头的干部来说，看来说白了他们就是投机分子嘛。他们觉得蒋介石可能赢，日本人也有可能赢，共产党也有可能，他们就三面下注，给我们提供一些情报，给日本人提供一些情报，给蒋介石也提供一些情报。如果戴雨农胜利以后，他们会面不改色镇压我们的，好不好？所以毛泽东同志英明的把他们打得也喘不过气来。你江泽民同志，因为他们长期在白区生活，跟白区资本家比较熟悉，比较善于搞经济，我又把他们放出来了，把这么多重要官子搞交给他们，你觉得他们靠得住吗？哎呀，是不是因为江泽民同志自己出身是有问题的？有些万恶的反动分子说江泽民同志自己就是汪精卫和汉奸集团的后裔，这个问题就很严重了。于是江泽民同志就立刻找出一批历史学家证明他也是伟大革命烈士的儿子，从而消除广大老干部的怀疑。但是无论如何，在他的伟大统治下，在毛泽东时代被打击的旧白区上，以改革开放干部的名义冒出来，因为就加上他们更善于操纵白区统战工作员，好像势力反而压倒了过来的山东老干部或者是南下干部，使得他们像是建文皇帝时期曾经地位高于儒家士大夫集团的内亚军事下表示十分不满意。这时燕王终于起兵靖难了，我要拨乱反正一下，他们高兴地跳了起来。蒙古人宁王统治所主下的朵年三位主要是蒙古人和各卫所的精兵迅速集结，燕王统治下打败了万恶的儒家士大夫齐太房子成等人拥立建文皇帝，暂时实现了复辟。但是复辟过没有多久，皇帝又死了。在宣德洪熙两帝统治下，儒家士大夫反攻倒算，他们知道自己不能打，但是我有办法让帝国也不能打，妈呢，现在不需要打仗了，而且你们也是很容易腐败很容易堕落的嘛，拿了皇家俸禄整天吃喝玩乐不干活不打仗，不是日子舒服了很多吗？把你们腐败几十年下来，你们自己也不能打了。你们既然自己不能打了，那当然也就不能再像朱元璋和明太祖和明成祖时代上杀我们了。要想杀得动我们，你就必须打赢才行。现在你们已经打不赢了，看攻城之后赫赫有名的红二的红三的带兵到越南打仗，让越南人打的裤子都没剩下。
小小一个越南都打不赢，在我们斯大夫看来，暹罗和日本都是了不起军事强国，惹不起，帝国怎么维持呢？靠我们，我们拿钱去收买一些满族酋长，他们安安静静，是不是还是靠我们？在国内，我们用皇权神话哄骗下人民，用爱民如子的神话哄骗下皇帝，哄骗你们没有办法。于是洪宣以后就变成了儒家士大夫抬头的时代。过去的摩尼教集团在朱元璋还在世的时候就已经被收拾的差不多了。在明成祖去世以后，内亚军事集团腐败的差不多了。东南亚军事集团本来就处在第三位和比较靠边站的位置，自己只能够就算是闹事只能够做独立小军阀，还有一部分在朱元璋整治工程和老干部过程像南越一样被杀掉的，逐步的分散，也渐渐被解除了武装，于是政权逐渐卷入儒家士大夫手里面。但是儒家士大夫和他们依赖的郡县制度在财政上首先是应付不了，要收买老干部集团的钱以及儒家士大夫自己做题家越来越多，很不错呢，需要钱越来越多，于是他们需要经济上的改革开放。张居正的改革是对付一方面儒家地主做了官以后就开始逃税，一方面吃官俸的人越来越多，在疏松地区的改革，税收改革增加收入没有办法打开局面，采取了不得已的权益自己，而且能够维持时间也很少，一条鞭法就等于成立了房车制度失败。而真正比较重视改革开放的话，比如说接受穆斯林和葡萄牙人顾问，想要引进一点海外势力的正德皇帝和愿意跟蒙古人开边贸易的隆庆皇帝，都引起了儒家士大夫非常警惕。他们说这样搞下去的话，我们传的儒家秩序和正常的官僚机构都会受到扰乱。当然是这样的，正德皇帝出去亲征几次以后，儒家士大夫垄断被打破以后，原有的文官集团和正德皇帝引来了那些穆斯林武士和葡萄牙贸易商形成的新集团之间肯定发生政治冲突。但是按照儒家集团那样搞下去，财政上打不开局面，结果财政打不开局面的时候，官兵没有饷，变得跟流寇没有区别，流寇到处跑，地方政府没有钱没办法镇压他，帝国也是必然灭亡的。如果接受了改革开放路线的话，那么比如说房地接受改革开放路线的话，那么必然会引起类似清乱之乱的内乱，很可能帝国就会提前分裂成好几块。但提前分裂出来好几块的帝国，比较依附穆斯林势力或者西南土司势力那几块，很可能就不会发生张献忠之乱。细致的剖析，不管是从那个讲到古代巴蜀跟中国这种可能一些许多那个不为人知的那个历史，我今天都会知道原来杨雄就或者是司马相如这些人呢，可能就类似于当时那个时代的那个像就那个就像是现代那个现在这个沦陷区的人民跟老外看到那个香港四大天王那个感觉一样。那还有包括在不管是俄罗斯帝国也好还是明朝也好，我最近听您这几次的访谈，我感觉这个本身确实政治的这个问题呢，其实就是一个资源分配跟那个利益上的一个最主要的，不管是左派还是右派的意识形态啊，还是说到底去争论到底谁才是原住民啊，谁又是带着原罪来这里殖民我们呢？就如在推特里，我看到应该也是东突厥斯坦人呢，就碰瓷您说什么您是当时跑到东突厥斯坦还来殖民的这种带着原罪的汉人。其实我听了这个说法呢，就非常像国民党，这带来这些这些沦陷区的这些当年的国军老干部，他们的后代也在指责我们那个就说所谓伏摩萨民族啊，当然主要构成呢可能就是闽南人跟客家人呢，还是说你们当年不也是带着原罪那个杀了非常多的那个台湾这些原住民的这种汉人嘛？哦，我感觉这样说简直是一模一样的，就是其实这也我最后得出来，觉得这其实也就是一种黄安的策略吧，其实就是搅浑水，但是如果我们回到政治的本质，其实就是一个资源分配的话，我管你那么多呢，你扯这些有什么屁用对吧？今天如果我们伏摩萨民族就是要像当来1947年跑来杀了我们的这些二二八，杀了我们
那个福摩萨这些精英的这些中国要回我们自己的土地，也要回我们的军事财政权。我管你跟我扯什么原住民，我们当年对原住民有什么原罪？还是美国人对印第安有什么原罪？还是什么巴蜀人对巴蜀那个移民到那个东斯坦汉人什么原罪？这都是屁话。OK， 今天是非常感谢阿姨，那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谢谢您。那我们今天这次的访谈就先到这边告一个段落，那阿姨我们下次访谈再见。